我们局辖区在八号深夜发生一件多人打架，据了解，在郑姓跟黄姓被害人犯人相约在阿公店水库谈判。据了解，是因为在两天前和一个许姓男子他们发生喝酒口角纠纷，相约在阿公店水库谈判破裂，进而持棍棒入伙。那被害人有两个受伤，那伤势啊轻微。相关嫌疑人总共有八人到案，我们要妨害秩序罪、伤害、危险依旧犯。警方在这里再次重申，对于暴力零容忍，对于这种街头暴力犯罪，必将全力予以侦办。